第10课，数学比历史难多了。Lesson 10. Maths is much harder than history. 课文1，在教室。Text 1. In the classroom. 大山，你和马可谁个子高？马可比我高，我比马可矮一点儿。那你们谁大？我比马可大2岁。你们谁的汉语说得更好？马可比我说的好一些，我的汉语没有他好。课文2，在教室。Text 2. In the classroom. 我喜欢历史课、体育课，不喜欢数学课。为什么？数学也很有意思呀。我觉得数学比历史难多了，我听不懂。别担心，我可以帮你。好啊，我们每天学多长时间？1-2个小时吧。课文3，在休息室。Text 3. In the lounge. 你最近比以前来得早多了，搬家了？是啊，你不知道，我上个月就搬家了，走路20分钟就到。那很方便呀。我还打算买辆自行车，骑车7-8分钟就能到。你不是有一辆吗？那辆太旧了，要换一辆，很便宜，200-300块钱。课文4，在看房子。Text 4. Seeing an apartment. 这2个地方的房子一样吗？不一样。您看，学校外边的房子比学校里边的大一些。大小没关系，主要是环境。哪个更安静？学校里边的没有学校外边的那么安静。哪个方便一些呢？学校里边比学校外边方便，附近有3-4个车站。